反正一定要学会给自己放松，好不好？Oh my god！ 变直了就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许大月啊。今天这期视频的内容呢，是我在宿舍里面吃的一些饭菜的合集，然后就带大家看一看我平时都吃什么。这2周我都有刻意的在宿舍就是吃饭，而且这2周我的时间比较空闲嘛，然后也可以跟大家聊聊天啊，然后我还在宿舍自己做了一些吃的。跟大家分享一些好吃的，然后跟大家汇报一下近况，然后说唠唠嗑啊什么的，希望你会喜欢本期的视频。然后呢，我希望大家，如果你也非常的焦虑，或者是觉得最近过得不太开心啊，一定要给自己一个时间，不论是20分钟、1个小时还是多久，就在一天当中，甚至是1周抽出1天，然后来刻意的让自己放松一下，就找一个你想看的剧或者是电影、一个综艺，这个时候就不要看一些就是情绪太低落的一些东西，然后吃一些好吃的，我会在宿舍做一些好吃的，或者是去超市买一些好吃的，这个时候你就不用再去在乎热量啊或者什么的，就光买你自己好吃的。就是大家一定要还要对食物抱有一个欲望，食欲，我觉得食欲也是我在这个世界生活下去的一个动力。那我就在前面就说到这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给我3连点赞哦。白糖拌的西红柿，西兰花、菠菜，然后煎了一个鸡蛋，多加。外面正在打雷，天哪，太夸张了！你不要放弃我，他现在在跟客户开会，看起来没事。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是星期4，然后现在是5点半，我回宿舍啦。然后今天晚上，我今天下午非常想吃泡菜饺子，然后我就立刻打开手机，然后搜索了一波，然后我们那边超市卖的特别贵，然后看一下外卖，然后我就买了这个然后我就想着立刻来宿舍做那个煎饺。我之前我就老看到他们就很网红很火，然后我就今天打算在宿舍吃一下。我宿舍不是还有那个鸡蛋吗？不过这个真的好贵耶！这个饺子里面应该我看网上是说有14个，哇，真的长得好好看啊！看见没？长得好好看哦。14个，今天吃一下，明天吃一下，我把它放在冰箱那里面。我口水掉下来，然后现在打算做，然后我还煮了一个绿豆粥，不过豆子我没有提前泡发，我不知道靠谱不。然后现在打算开始做。倒油。哎呀，我这个相机真是不好固定。好像先5个吧。里面是泡菜，看到吗？好吃，太开心了，姜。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收到的2个杯子，是这个，下面是一个富士山，还有一个是这个样子的。现在我来泡一杯咖，茉莉柠檬茶。
要开始吃啦！太好吃了。我还想再下几个。我今天中午快要下班的时候，然后校医院没有关门，校医院11点半关门，然后我提前了一会儿下班，10点40左右去下班，想去校医院补一下牙齿。然后我走路上去校医院的时候，然后有一辆车，因为今天北京下雨嘛，有一辆车小轿车滑驰而过，然后把那个旁边那个路边上那个水就疯狂就溅到我一身都湿透了。当时我就懵逼了，全身说哎那个水好凉，然后那个人就过去了，就那一路那边水全部都被他溅起来了，然后我觉得好像没有素质。打2个鸡蛋。然后我去校医院，上午的口腔科挂完了。我本来以为今天校医院第一天上班会好一点，没想到他居然也被挂满。然后我就挂了理疗科，我想去看一下我背部有点疼痛，然后拍了个片子，然后我还跟他说我想拍一下脊柱的片子。然后你知道吗？我去拿一条单子，特别喜欢我们学校医院，我就疯狂为他打 call。我们学校可以拍这种片子，我要拿一下我拍的那个脊椎，能看到吗？大家？这个是我的头昂起来，我这个骨头怎么样才能看得到呀？它都已经直了，就本来我们那个应该是有一个自然曲度的，就是有个自然曲度，然后我这个已经完全变直了，哎，就低头看手机，低头族。朋友们，赶快抬起头来吧，讲话这样，挺直，然后又多做抬头什么的。给大家看一下煮的绿豆汤，绿豆味已经出来了。已经吃完了，从我准备然后到我吃完将近1个小时，然后我就想跟大家说一下，我觉得这1个小时我很开心，然后即便我白天可能发生了不开心的事情，但是这1个小时过完了之后我就很开心，然后自己也很满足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，就如果即便你觉得你再忙，你抽出20分钟、30分钟，比如说去食堂买个好吃的，去超市买个好吃的。为什么都是好吃的？就是做一点你自己喜欢的事情，一定要让自己放松。然后在这个期间，你就不要再去想手机会不会有人给我发消息啊，然后会不会有人找我实验没做完什么的，就反正一定要学会给自己放松，好吧？当当当当 ！Oh my god！ 是吧？放弃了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刚刚煮的绿豆汤就剩这么一点点，加了点糖，然后放到冰箱里，明天早上吃吧。我今天晚上吃的有点多了。我刚刚拿完快递回来，今天下地去葡萄那边打药，还有就北京下雨有点说没病，胳膊上面都是包。B 站的那个美食纪录片来宵夜吧，你们有没有看？今天拿的这个快递就是 B 站那个美食纪录片和肠匪的联名款串串。今天晚上我就要在宿舍吃这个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出校门了也没有在外面吃的原因。我自从研1上学期结束之后，开始刻意在宿舍营造这样的氛围，就是为了让自己更加的放松。然后就在宿舍的话，我觉得更放松，就我一个人会更开心一些，而且就也可以看剧啊，然后可以外放啊，买一杯好喝的饮料，再自制一份好吃的串串，窝在宿舍看剧，是我无聊科研的生活的奔头。我刚刚从顺丰拿了3盒，今天晚上我决定吃它1整盒，里面有2种口味，藤椒的和红油的，辣的和不辣的我都要。我拿近一点给大家看，我太饿了。即便你的宿舍没有违禁物品也没关系，因为它是冷锅串串啊，夏天里面有个单独的塑料包装袋，所以直接把这个放在这里面就好了。这个正好我可以做垃圾袋，然后一口气扔了，不然会浪费我1整个垃圾袋。让我们先挑一部剧，你们中午食堂吃饭有没有那种为了找剧忍着不吃饭，或者饭都吃完了还没有找到剧的情况？我本人真的是反复横跳。今天为了应景，我们就再和大家一起看一下那个来宵夜吧。现在我要开始边泡边看了。我已经开始流口水。倒计时8分钟。你吃香蕉吗？吃一个吧。我今天还真就没买香蕉。但是真的分不清。还好。我觉得你买了一半吗？这还挺好吃的。已经做好了，我要开吃了。朋友们，真心不建议晚上点开那个纪录片，你会把控不住自己。辣度还是可以接受的，红油的这个。
我们宿舍冰箱已经放不下了，所以我洗了很多葡萄来吃。噔噔噔，夏日幸福生活就是回来睡午觉，开空调。刚刚把午饭带回来吃了。噔噔噔噔，便当袋是不是还挺好看？鸡胸肉，为了弥补吃鸡胸肉而打的炸鸡块，然后一点西兰花，然后紫米饭，好香啊！吃饭吃饭吃饭。昨天晚上被朋友安利了这个相机，你觉得许光汉实在是太帅了，然后吹个风扇，虽然空调开了，啊，好香！快吃快吃快吃！看我的这个筷子，上面是我的姓，是我本科室友送给我的。我今天5点多下班了，现在6点。然后去了一趟超市，今天晚上吃拉面。我刚刚去超市买了一个得力的乌龙茶，还有一个3元的这个鲜牛乳，打算搭配一下那个网上炒的很火的自制奶茶，网上一直很火，就很方便。味道还好吧，刚刚还加了一点辣椒酱，感觉味道会更好一些。我第一次喝3元的那个鲜牛乳，我觉得那个味道很浓，但三得利那个乌龙茶味道让它变得很淡。我感觉这个就可做可不做吧，就跟奶茶比，当然你很喜欢喝奶茶，跟奶茶比起来是太弱了。好，回来我前面刘海就夹起来，有点像卤蛋。我想边吃晚饭，然后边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今天的一些事情啊什么的。今天晚上就是有邀请我的室友们，就要不要一起出去吃饭啊什么的。然后自己就写下了碎碎念的一段话，就感慨研究生就是找个人一起吃饭非常的难。明天七夕要下地，就是我不在乎明天它是不是七夕，但我非常在乎它明天是周六，本来就周六周日可以休息嘛。结果现在就是要去下地了，然后我们现在疫情封校又比较困难，就是出校的话都需要老师的肯守。然后我今天就开始，我就跟我本科朋友就说了这件事情，然后他们就安慰了我一番，然后说完了之后心情就有好一些。其实你一个人出去吃饭也是可以的，我现在，但是有的时候你去一家大一点的店吃，你一个人吃饭的话就只能吃1样菜2样菜，吃的种类也很少，然后也很浪费。所以我就想约人一起吃饭，但大家都好忙，觉得吃饭这件事情有喜欢的人吃，那就太好了。我来加热昨天晚上的金枪鱼和炸鸡，感觉加热完之后可能不如昨天的好吃。这是我们宿舍1楼，然后可以使用的微波炉和吹风机的插头。
突然下好大，听见声音了没？画像。拿了我妈妈给我寄的快递，然后我还买了潘婷的这个什么深水炮弹，就是到时候再跟大家反馈吧。就是网上风评实在是太大了，我还让我妈给我寄了一个小砧板，然后我妈咪还给我买了好多衣服，还给我寄了一个洗水果的这个，我的天，带衣服，在这试一试。噔，这是我上一次回家买的 T 恤，然后我自己来学校的时候忘记带了，我妈昨天把它寄给我了。我打算今天我有在一整天都在宿舍，然后一个人在宿舍待时间久就有点闷，就很没劲儿，然后想吃一个冰淇淋。我还拿了2个化妆刷的快递，一个是10几个刷的，然后有点像我之前做手账那种手账本，这样毛摸起来还可以。晚安啦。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如果你有什么想看的视频主题的话，一定要在评论或者弹幕里面告诉我，评论我几乎都会回复的。拜拜。